瞧，这就是雾霾机缘的胜利者了。他们适应得如此成功，甚至已经爱上了这个世界。对他们来说，一切都是理所当然的。无论是乌烟瘴气的生活，还是没完没了的雾霾，不过我倒是宁可被淘汰，因为是痛苦的呼吸，而非麻木的适应，提醒着我，天空曾经这么蓝过。你不改变雾霾，雾霾就会改变你。